可怜可怜我吧，给点吃的吧，给点光吧。呦呦呦，这不是我们的大英雄赛罗奥特曼吗？怎么在这里要饭啊？事情是这样的，我看到托雷基亚和一群怪兽正在欺负一个女孩子，我用尽所有的光之能量把他们打败了，然后背着女孩一起跑。现在我已经一点光和力气都没有了。赛罗，你加入我的黑暗军团吧，这样你就不需要光了。不可能，我相信光，我是光明奥特曼。啊，此情此景，我想吟诗一首。落毛的凤凰不如鸡，赛罗要饭可怜兮兮，咬你变黑你不珍惜呀，没人给光你被人气，哈哈哈哈。可怜可怜我这个小乞丐吧。赛罗哥哥，你为了保护我们变得这么可怜，我把我的光都给你，我还要把你的帅照都发出去，让相信光的小伙伴给你光。想哭只能说给自己听，仰着头不要让眼泪失控，当你有可以不会路转的宿命，我不想听。